今天来给大家推荐一波幺妹儿一直在吃的这个独立包装霉豆腐。我手里拿的这个是香辣哈，看一下有没有发现我们家的这个霉豆腐非常的细腻哈，像有的软，但是像渣一样，我们这个就不会。你看一下，很细腻的那种。我再给你们看一下这个麻辣吧，这一个是麻辣啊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麻辣啊，看一下。麻辣同样也是软的，看到没有？也是软的啊，只是说香辣比麻辣还要软。这个霉豆腐姐妹们都是老坛发酵3到6个月，像这个香辣必须要发酵6个月才能给你们出坛，这个麻辣必须要发酵3到4个月才能给你们出坛。所以说你们吃到这个霉豆腐的口感是非常的好的。这样子的一盒，姐妹们给到大家，到手是这样子的6个啊。像这种独立包装，你们随身携带，上班的、旅游的，对不对？都可以放口袋里面，想吃的时候随时随地拿出来，非常的简单方便，主要是美味啊，下饭，拌个热米饭，下个粥都安逸，特别是热天下粥好啊。像那个冰淇淋一样，就是那种入口即化的感觉，醇香细腻。喜欢的幺妹儿把链接挂视频下方，可以去看一下。看到没有？香辣跟麻辣的颜色还是有区别的啊，调料不一样。看一下这个麻辣，好吃，好香啊！你就抿一下，有种那种回香的感觉，真的可以啊。为什么我就建议你们去拍这个独立包装？虽然说贵，但是比瓶装的真的要好吃，因为瓶装的是发酵了15天给你们发货，收到货还比较偏硬，口感不是很好。你们收到货还要放十来天，但是放10来天都没有这个口感好。你除非要放上3到6个月，知道吧？才有这个口感这么好。所以说你们可以去试一试啊。拜拜。